一个人高不是最牛的，关键是又高还又有脑子，对吧？帅也不是最重要的，关键是又帅，哎，他还有修养，啊，这就很优秀了，对吧？魏老师过奖。你觉得1.88米是不是很高？啊，没有，在我们学校其实不算特别高的。你在我面前是一种什么样的心态？我觉得您比我高大，在这个台上。真的？那当然。我让你了解一下我的心态，好不好？好。你比我高多少？你1.88米是吧？是。啊，你比我大概高了14公分。嗯。我让你感受一下我的心态。啊。掌声有请。你站中间啊，宝宝站中间啊，对，来看一下，有一种手机信号的那个感觉，你感受一下。哎，啥感觉？您跟您感觉一样，应该是吧？来，介绍一下自己。大家好，我是严宇峰，我媳妇儿就是赵小燕。你多高？你的时候身高2.05米，体重115公斤。2.05米比你高了多少？高了17公分。是比你高过于我的部分还高啊。这个你今天干嘛来了？我今天来探班，怎么就稀里糊涂就上来了？说一句话，其实你如果你要探班的话，你会发现一个事实，就是我的节目里面基本上都有他，就是他在跟我在一起的时间会比跟你在一起的时间多呀。是我，所以特别嫉妒你。哎呀，高个的人情商咋都这么高啊？哎，那个老严，我们刚才在聊一个问题，就在聊这个一个体育生啊，在职场道路上会比普通人相对于要窄一些，你有这种感受？我特别有。其实刚才我们俩在台下聊了一会儿啊，就是我觉得他遇到的困扰，就是我们现在每天都面对的一个事情，就是他跟他父亲就是在一起创业。我说刚产生共鸣的时候，他说他上台了。那我说就是我跟我爱人也是现在一起做这个事情，有的时候真的是很困扰，就是因为工作上的一些个争吵啊。可是呢，到了下班时间回家了，那回到家之后呢，就是还是感觉两个人互相看着就很别扭。可是其实我们在生活当中是没有问题的啊，那因为工作，但是又是一个人，你的情感又很难去瞬间，因为刚刚争吵过又变得好像什么事都没有一样的，很难去切换过来。所以有的时候我就觉得好像我们的这个工作在燃烧我们的感情。这句话很有智力哈。就我特别想知道这高个的人是怎么谈恋爱的。就个高了也是人，也是你来，也是棒。你过来，来，你也来，没关系，全场我最矮，你怕什么？来，你们俩平时在生活当中，或者是原来在恋爱的过程当中，你们俩之间最享受的动作是什么？其实就是现在啊，就是现在搂着腰。赵小叶是吗？你看我的手是在这个位置啊，然后他会就是这样。对，就是哇，就是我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我们高个女孩的一个心结啊。其实我们不管跟谁在一起，绝大多数生活中我们都像鸵鸟一样的存在啊，就是我们寻求不到那种小鸟依人的感觉。所以当我们跟这种 你依一下，我们看一下。有啊，赵小叶突然好娇小啊！我第一次见到。对，我们还想看一下你们这个亲一下，感觉好像又结婚了似的。拜，真的够不着。哎，看了赵小叶刚才那种娇羞的样子，你想得出他在台上特爷们的时候那样子？真想不出。所以一山还有一山高哈，对吧？哎，你们俩平时是跟他们俩一样吗？差不多吧，差不多是吧？给两位送上一点祝福吧，啊，来。我想跟姑娘说，如果可能在一起工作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，因为那让你们认识得更加深刻，走得更长远和坚实。我也希望你们幸福。老严不祝福两句？其实我觉得就是你一上台，包括咱俩在台下聊的时候，就是我觉得你们俩就是直接来我们公司就完了。然后呢，就是一边呢工作，一边就学习，看我们两个是怎么在。工作当中相处，他不是来探班的，他是来抢人的。